你那个创啊，交给还原你，请你出去。顺时的情形我拢知影，我是新兴新一代的阿达拉来给回事的。无需要，有啥物话去反映讲，阮妈咪即马上无啥物看到的，就是恁这个人出去。阿哥，干哪讲，之前你妈妈对我袂歹。 所以我才会使留来遮看一下。你甲因做伙来，证明你是艰苦的，阮妈咪甲阮无啥物看落去，恁出去啊！文斌，阿达达的顺势代志，应该有司法去处理啊，应该担的责任，阮一定会担。啊，不过阿达达是安怎，遐尔啊匆忙要走去台里嘞？ 这原因你应该知影，即马代志变成安尼啊，感觉你一点仔责任都无。你讲这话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讲，我跟你爹地啊，有几个代志不讲清楚了，但是要你这人讲出来，恐惊你妈咪怨天人是阮客辈，是恁爹地啊。 咱两代志，咱另外再来解决了，嘛可能就顺势。那呢，就很快一个啊。有甚物代志，等你出去再搁讲啊。来，先出来。爹地，马可，听恁爹地的话，爸爸。 来先来我讲，顺子。 我是代表阿达拉来跟你会是嘞，是嘞，真是嘞。怎么会是嘞？我有啥物路用？我脚已经无法度走路啊，你知影无？阿姨，阮若是知影你发生这个代志，也足烦恼的，才有讲我来这跟你看啊。 你莫讲啊！虽然讲我知影大哥伊毋是超过伊伤害我的，但毋过伤害都已经造成啊，我的身体、我的脚拢完全袂当恢复啊！我即马心足乱的。 嘛就痛苦的，恁敢袂当先出去，我家己一个人静一下，好无？张夫人，我有一个问题想要请问你。阿姐，阿姐，今仔心情还袂平静啊？你敢才去讲啦？顺慈，既然你是安尼，无，我就先来走。 我今仔有炸这肉骨茶来，这我专门替你做的，而且这是素的，哈，你放心。姐哦，你煮的肉骨茶，我这是，我知不啥物，这种真温暖，真亲切的感觉。啊，看到你今仔变安尼。
啥物替你做啥，所以我就是讲我煮一个这个巴布袋来，互你，互你食者，我咧靠你食了后，会感觉着故乡的滋味。啊，当然是无你煮的好食啦。不过我也是希望讲你会当小烹调一个，甲我食者，当作是花面煮，你好无？好啦，阿姨，别艰苦了，好，别想想这个代，来，谈小弟，谈小弟，好。来。我好你吧。就好你呗。感觉足温暖的，好恁倒好，好恁倒好，我这有几半包的吼，你敢有大我细我，来，给恁我。来，感慨，我嘛心甘情愿。